问。很期待，像我一样的军迷啊，那些我们都很期待我们的军舰多来香港啊，比如说那个里姆屋大区啊，以后最好是那个福建舰也来，那就更好。看见中国这二十多三十年的发展，当然感到自豪骄傲啊，我们越来越强大，那我们的国家就越来越安全啊，发展就更好。在整个参观的过程当中呢，我们从码头到登舰的这刻开始，我们就感受到了整体官兵们的那个精心规划。在比如说有这本册子，然后按照这个册子的顺序，我们逐一的了解到了我们船上的装备啊，以及一些相关的武器。我们在这次参观的过程当中，整体都感受到了官兵们的友善和爱心。印象最深刻的一个展区，应该就是刚才这是我们甲板上看到的这些飞机，就是虽然它现在就是停放在这边，但是脑子里面总会想起那个他们在天空翱翔，然后俯冲下来这个甲板上的那个场景，还有感就是脑子会幻想海南舰它遨游在大海的时候它那个英姿，所以感觉相当兴奋。就是刚在楼下，就是他们唱歌的时候就挥着国旗，然后我们也有人跟着一起唱，跟着一起挥国旗，就感觉特别自豪，肃然起敬。对。姐妹们总烦恼脸上细纹、干燥与暗沉，现在起跟我一起放心交给 KS Royal Face 皇家颜值逆时奇迹系列。KS Royal Face 皇家颜值逆时奇迹系列，它添加五种 EGF， 专门防止肌肤老化，强化皮肤修复，增加肌肤弹性水嫩，轻松抚平皱纹，换回青春自信。KS Royal Face 皇家颜值逆时奇迹，护肤露、全效精华、精华霜，即刻启动冻龄密码。